吴妮娜、明明桑，大家好，欢迎收看2月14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高双双。现在开始带你来关心，吉安乡公所在14号的情人节，在福进宫举办了新春团拜、直角趣味赛。除了乡公所的团队之外呢，也有许多的民意代表以及地方绅士共同到场拱手拜年，其中有百人直角大赛，更是吸引许多乡亲来到场，要让大家唾弃扬眉，在新春就把好礼带回家。小小朋友骑上独轮车，毫不畏惧完成表演，获得现场观众热烈掌声。这是吉安乡公所14号情人节在福进宫所举办的新春团拜直角趣味赛，特别邀请到花莲独轮车推广教育俱乐部的金霸妇女党为活动揭开序幕。天地开疆，分享拜请，福德进行三界新进。除了吉安乡公所团队之外，许多民意代表及地方士绅也共同到场拱手拜年，场面超热闹。而其中最有趣的环节就是百人直角大赛，更是吸引许多乡亲到场共享盛举，要让大家吐气扬眉，在新春就把好礼带回家。高兴，我觉得土地公有在保佑，从千余人的宝贝遴选到最后的三名，其中满是感动跟创意，尤其在选择对跟笑的时候，我们的选择更增强了所有团队的讨论跟兴趣跟乐趣，所以在这里吉安永远充满了创意、幸福、团结、共构跟我们活泼的这样的一个社会能量，让我们的今年的喜悦幸福都送给大家，一起分享，大家平安健康。适逢西洋情人节，还有双人直角赛，只要是夫妻或情侣档都可以报名参加，让现场贵宾及民众都来沾沾喜气。而活动中，乡长游淑珍也掷出了8个圣杯，为吉安乡祈求好彩头。记者徐丽琴吉安乡报道。